大家好，我是一休哥，欢迎来到每日一休。我们继续来看维修培训2第8章第4大点第2小点，然后第五点系统检查。A. 检查系统中是否带病毒，如果有病毒的话，会引起网络方面的各种情况都有可能。B. 在 misconfig 中关掉所有的启动项，关掉所有正常运行，关掉所有正在运行的软件，防止软件冲突导致无法上网。他说的是这个 MSUNFIG 就是这个。然后这边有个启动项，点一下就可以看里面有哪些启动了。C. 必要时重新安装操作系统进行测试，就是重装系统把软件排除。6. 硬件检查。A. 更换 modem 所在的插槽，它这个插槽是 PCI 插槽 ，PCI 插槽以前主板至少有2-3个比较多的。重新检测 modem 并安装驱动，如果无法上网就更换 modem 测试。B. 如果在雷雨后不能出现拨号，检查一下外线的线缆是否还有其他设备是否有损坏，应该 modem 是否损坏，就是相当于外线有没有断掉了。C. 如果不能上网，注意检查其他硬件。7. 宽带上网如出现问题，需要检查。A. 检查网卡驱动是否安装正确。网卡驱动的话，你到设备管理器里面看一下有没有感叹号，如果有感叹号，那可能是没安装对，或者其他什么原因。如果没有感叹号的话，你显示是正常，你可以先看内网能不能用，登一下局域网，如果局域网也不能访问，那可能还是存在一些问题的。如果局域网可以用，而就是外网不能用的话，那可能是外面拨号或者是什么跟外网的联系有问题，这就是来分段判断。B. 用 B 防测试网卡是否正常。这 B 防测试网卡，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我上次讲的，就比如把13和26那个内部那个线给它，就是通过那种铜线小小的把水晶头的1326对调一下，然后重新做一个这样的回路的那种水晶头，可以测试的，就看你的网卡的灯亮不亮。如果这样灯的不亮的话，那说明网卡可能本身有问题。C. 根据当地的情况将拨号属性设置正确，根据宽带上网说明重新安装拨号软件，设置各个选项。以前的电信的话，它有自己的拨号软件的。D. 更换不同型号的网卡进行测试，排除不兼容问题，就换一张网卡。E. 联系电信局或者小区网管检查网络环境或者线路是否有问题。F. 对于自动上网代理服务器不要进行设置，对于早期的宽带需要设置 IP 的，就是以前比较早的宽带要把 IP 给它设置一下，其实那可能相当于是在一个局域网里面，后面的宽带一般没有说要设 IP 的了，全部都是自动获取。代理服务器进行设置，就在 IE 里面，因为它有个代理服务器IE 点开，然后上面有一个连接还是什么之类的选项，我可以演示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先点开控制面板就行，然后在这边有个 Internet 选项，点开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连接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局域网设置，然后这边就是有代理了，你这边是不是打勾或者是怎么，或者使用代理服务器这个地方把它取消掉，就是这边这个教程里面讲的，不要进行设置，把勾给它取消掉。行，今天就讲到这边，我是修哥，拜拜。电脑外设网络维修小技巧。电脑切换大小写出现图标提示，如何取消？操作步骤：
第一次按下大小写切换键会出现这个提示：是否曾经按下一个键，后来忘记它还开着？有了联想这个屏幕内容，它帮助你记忆、选择好用或者是否。这边这个是大小写，这个是数字的 number 键，这个是触摸板。如果不需要显示，则请勿再次显示该消息。选择，然后点这边勾一下，然后选不，谢谢。以后切换状态时就不会出现图标。如果之后还想看到要显示图标，可以卸载电源管理，重启完之后重新安装一次电源管理，然后在第一次按大小写切换的时候就会跳这个界面了，然后你选择好的或使用，这边勾一下就可以了。反之，如果之前一直是小房子的图标提示，现实是不需要显示，也需要卸载电源管理，重启完之后重新再安装一下电源管理，然后第一次安装的时候再按照上述的这个不谢谢就可以了。反正就是它这个是跟电源管理有关系的，跟联想的电源管理软件有关系的，或者是驱动，你到时候可以把这个电源管理重新要改变这个状态的话，只能是重新再卸载完之后再装一次。我们看这个 Win10 通过系统下设置开始 BOT 菜单，这个就启动菜单的意思。UEFI 系统引导的 Win10，由于快速启动设置会导致很多开机用户不能快速去按 F1、F12 或者是 BUS 或者 F12 启动菜单。那么下午我们介绍如何通过这个进入到 F12 的这个启动菜单，可以打开设置、更新安全，然后选择恢复，就是先打开设置，你就点电脑的左下角有个齿轮，点开完之后，然后点这个更新银行安全，然后有个恢复，然后点右边这个高级启动一下这个，千万不要按上面这个，按上面这个到时候系统就重置可能会丢东西。第二，点击后重启就会跳出这个界面，然后选择使用设备，中间这个选项就可以进入到引导了。然后在引导的出现这个界面上，就看你要选然后再选择这个 BOT， 就是引导菜单的意思，即可进入 F12。然后有好多个选项，比如说你要 USB 的 U 盘的，还是其他的，这个底下这个是硬盘的，这几个都是硬盘，这两个是 U 盘，还有一个查看更多设备。